在现代航空运输体系中，支线客机与干线客机分别扮演着重要角色，满足了不同航程和客流需求。虽然它们在设计、用途和运营模式上有显著区别，但共同构成了高效且灵活的空中运输网络。飞机的航线主要分为干线和支线，干线是主要城市之间的航线，支线就是除这些干线以外的航线。支线客机 Regional Jet 专为短途航班设计，通常服务于300至1500公里的航线。这类飞机的座位数一般在30至100座之间，适合中小城市与大型枢纽机场之间的航线，以及满足短程航线的需求。支线运输是指短距离小城市之间的非主航线运行支线飞行，使用支线飞机比较经济。大多数航空使用的支线飞机有 ATR 4272、Q400、萨博、Embraer E-Jet 系列等。干线客机通常是指大型的、长程的、用于运营主要航线的客机，它们通常具有较大的座位容量和更长的航程，可以用于跨洲际或长途航班。这些飞机通常由大型航空公司使用，用于连接主要城市之间的航线，满足大量乘客的需求，覆盖1500公里以上的航程。这类飞机通常拥有100座以上的座位，部分机型甚至可以搭载数百名乘客。一些典型的干线客机包括波音787梦幻客机、空客 A350、空客 A330、波音777、空客 A380、波音737系列、空客 A320 系列。干线客机的设计更注重航程和载客量，适合连接大城市或国际航线的枢纽机场。它们具备更长的航程和更高的载客量，能够满足高客流量市场的需求。干线客机通常装备更先进的设备，具备更高的燃油效率和乘客舒适度，适合大型机场的设施和更复杂的航线运营。它们通常配备先进的航空技术和设施，如大型客舱、先进的座椅、娱乐系统和餐饮服务，以确保乘客在长途飞行中的舒适度和便利性。我们来比较看看这两种飞机。支线客机主要服务于短途航线，而干线客机则覆盖中长途航线。支线客机能够快速、经济地连接中小城市与主要枢纽机场，而干线客机则适合长距离、大容量的航线。支线客机较小，载客量较少，通常在30至100座之间；干线客机较大，载客量通常在100座以上，有的机型可搭载数百名乘客。支线客机适合较小的机场和较短的跑道，而干线客机主要使用设施更完善的大型机场。这种适应性使得支线客机能够服务于更多的地方机场，提高了整个航空网络的覆盖率和灵活性。支线客机的运营成本较低，适合较低客流量的市场，能够经济高效地运营中短程航线。干线客机由于载客量大，单位乘客的运营成本较低，适合高客流量的市场，尤其是在国际长途航线上更具竞争力。支线客机和干线客机各有优势和适用场景，共同构成了现代航空运输体系的基石。航空公司通常根据市场需求和航线特点，选择合适的机型进行运营，以达到最佳的经济效益和服务质量。无论是短途快速接驳，还是长途大运量运输，支线客机和干线客机都在不断推动航空运输业的发展，为旅客提供更加便捷、高效的出行体验。感谢您观看今天的视频。航空相关话题感兴趣，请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并留言告诉我们您的想法。